我想让你今天再陪我出去走走，好吗？ 江南风景啊，真是美不胜收，美不能言呢。萧婉姑娘，这几日我一直想写首诗，表达对江南的喜爱之情，可又终于未敢下笔。为什么呀？皇公子才华横溢，要写出来的话，一定是首好诗啊。这要怪白居易啊，他把对江南的喜爱之情，好像都写尽了。我想着想着。 就总想到他那首《忆江南》，所以就不敢再下笔了。你跟古人争什么风啊？他是他，你是你。再说这盛唐的诗风已经到达了极致，你要争也是争不过的。我岂敢跟他争风头啊？我只是想起了两句，可跟他的江南诗一比，就自觉太臭，所以还不如多吟诵他的诗呢。 萧婉姑娘，如此良辰美景，不如我们合吟一首白居易的诗如何？好啊，那公子起头吧。江南忆，最忆是江宁。皇公子投机取巧，改字应景。山寺月中寻桂子，郡亭枕上看潮头。 何日更重游？哎，你看，我们家小姐跟你们家公子吟诗吟的多好，不如我们俩也来一首。你让我吟诗啊？你还不如杀了我呢。回到京城，补点文墨吧。你这样子再来江宁啊，本姑娘可不欢迎啊。 江南忆，其次忆吴宫。吴酒一杯，春竹叶，吴娃双舞醉芙蓉。早晚得相逢。萧婉姑娘，你看那白乐天，早在1000年之前，就为咱们写好了结局了。看来，你我早晚得相逢。皇公子。 跟小婉吟诵《忆江南》，为的，就是这最后一句吧？不光是这一句啊，我还想改白诗呢。江南忆，最忆是小婉，霓裳一舞动春色。皇公子，皇公子才华横溢，这改诗词对于皇公子来说易如反掌。在小婉看，皇公子就不用改了吧？ 难道你不相信，我们还会重逢吗？重逢不难呢。倘若皇公子再来江宁进货，也倘若小婉没有离开怡亲园，或许我们有机会再重逢吧。 曾道主，看来这个顺治小儿对董小婉的情是不能自拔了，好事儿啊！不过，我怎么看着董小婉，好像是不大情愿呢？不知道这个顺治能不能把她带回京城？小婉，我特别想看你跳舞。那次在怡亲园，我看到你跳《长恨歌》。 真是美极了！不知道姑娘，可不可以今日再为我跳一曲？小婉当然可以为皇公子再舞一曲，可惜没有戏服啊。二叔，把东西拿过来。是。 漂亮啊！
这是我特意为你定做的，喜欢吗？我很喜欢。既然姑娘喜欢，姑娘可否也赠我一样东西？这样的话，等我回到京城，就可以看着她睹物思人了。也不知道送给黄公子什么东西好。这是我随身带的一颗发珠，就送给黄公子做个纪念吧。学会